刚刚鳞片我们已经去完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分尸，全部分尸完之后，就用这个片下来，整个把它当当片下来，已经好了。接着把头给剁掉，当好了。接着这里也是一样，好，这边这个用剪刀把肋骨剪开，然后把它片下来，就可以收工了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把牛港，看是要煎鱼排还是要生鱼片，就可以处理了。就像这样，这样子。然后这个头跟骨头拿来煮味噌汤，然后这里去干净就可以了。就是像这样子。最后拿这把刀子从这边，好，全部切完之后就变成这样子了。全部就变成这样子了，煎一煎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之后把它分装好，包起来，然后它的胃、它的心脏、它的肝脏，这个我会留下来。好了，今天牛港就到这边，我们可以把这些工具全部都收好了，然后分装进冰箱就结束了。谢谢。